来台视午间新闻，桃园内坜火车站有民众把车站上的天桥栏杆当成了自家晒衣场，晒了各种衣物。许多民众经过的时候看了都觉得怪怪的，认为有碍观瞻。目前公所已经请公务课加强巡逻。走在车站天桥，看似再平常不过，只是往左一看，怎么会有衣服出现在一旁栏杆上？更有衣物掉在地上。桃园内坜火车站是许多民众通勤和上班必经的车站，只是在最近这半个月以来，路过民众不断发现有人将衣服晒在栏杆，让民众看了觉得有碍观瞻。如果万一有一些什么外国人经过别的国家来看，他对我们台湾那个观感也有影响。政府应该就派人来执行，把这附近的应该这是流浪汉的东西吧，他应该做个妥善处理吧。根据了解，衣物的主人经常会把衣服拿来借挂，因此累积满满衣服在天桥上，却屡劝不听。我想说，他是没有危害到别人，只是有碍三观呢，就是这个市容方面呢就非常的不好看。未来有这样的情形呢，我们打电话到这个区公所区公务局会派员来处理。把天桥当成自家晒衣场，不少人看傻眼。目前公所已请公务课加强巡逻，避免类似情况再发生。记者台南报道。